你这是有包膜的？没有，我到时候才要包。好饥饿哦！好恶心哦！哎，吃相好看一点好不好？感觉就饥饿，饥饿很饿。没有几个月了啊！昨天跟你一起睡的那个，没有昨天是对啊，他你一直抱他，他昨天超恶心，看超恶的，内裤穿过都不行，三件哦，三件，哪个内裤都是放好几天的，然后很臭。然后你知道怎样吗？他昨天晚上我们要洗澡了，然后他就拿着两条在那边用我们，他一直逼近，然后身上又穿了一条两件的鞋，你家住哪？然后他刚刚自己还说没有，他洗没有用洗衣机，没有用清水，拿直接清水洗，有点干净哦。超恶，因为都要跳舞啊，所以用